Hello，大家好，我是欧阳。那么今天我们来做一期关于 UTXO 分割拆分的一个教程演示。那么如果还没有加入我的一个 BTC 欧阳加密研究所的朋友们呢，可以去点击我视频下方的链接，或者是直接从我的简介里面进入我的一个公开策略频道。OK，那么首先我们要提到的就是 UTXO 它的一个分割拆分，因为很多朋友呢他在后台私信我，不知道怎样去进行一个操作，因为前几天嘛，就是录制关于 RAISE 协议啊，也就是符文协议主网即将上线啊，就是这一两天的时间，所以说时间是非常紧迫的。那么今天我们就全部来进行一个详细的解释，还有包括怎样去打这个符文，那么给大家详细的去演示一遍。因为后台很多朋友私信我，不知道怎么去拆分，那么主要还是因为前几天关于我们打 RGB 铭文的时候呢，那么很多朋友他有新的这种 BTC 钱包去进行一个铸造的时候，那么就出现了即使钱包里面有 gas 费有 BTC， 但是却没有办法去进行一个铸造交易的方式，主要呢还是因为 UTXO 不够的一个情况。那么这里的话啊，我们就直接给大家演示一下。那么首先还是要去准备你的一个钱包，比如说 OKX 钱包，还有包括就是我们提到的Unistar 这个钱包啊，因为是非常通用的一个钱包。那么我们先说一下，就是关于 UTXO 的一个分割的一个说法啊。简单通俗理解呢，就是把我们钱包当中的 BTC 分割成好几份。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能够快速的去进行一个符文或者是铭文的一个铸造。实际上呢，这种操作方式呢是有两种的。那么第一种啊，就是你从交易所或者是其他比特币地址呢，向付款地址多转几次比特币，那么增加付款地址上面的一个 UTXO 的一个数量。但现在呢，就是这种方式缺点就是在操作不仅有一些麻烦，而且每次转移的时候呢，都会去消耗许多这种 gas 费，它是要根据自己的一个 gas 值去进行一个影响的。就比如说现在你每次交易的时候就有差不多7-8U 等值的一个 gas 费你每次转出，对吧？那么第二种方式就是直接去拆分地址里面的 UTXO。那么将一个 UTXO 呢，它直接就拆分成多个 UTXO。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详细的给大家进行一个演示啊。首先第一个还是你需要去从交易所进行一个提币提 BTC 作为 gas 费，提到你的一个 Unistar 的钱包里面，转入进去过后就是目前进入这个官网。那么稍后呢，这些网址我都会贴在我的一个视频下方。那么进去过后呢，它第一个就是目前显示的就是这样的界面，然后你点击这里去连接好你的钱包过后，点击自己的地址，就会弹出来自己的一个目前显示的就是你钱包的一个界面。那么我们可以看到，第一个这里显示的冻结余额，它代表的就是我们冻结的比特币的一个资产，那么防止用户呢去当成普通的一个 gas 费去进行一个花掉。第二个这里显示的就是我们的一个 UTXO， 也就是我们目前可用的一个数量。因为每一个钱包它都只能用第一个也就是一个 UTXO 的一个方式，然后第二个这里往下就是我们的一个铭文，就是现在显示的这两个铭文。OK， 那么这里的话，我们还是就直接去点击这个 UTXO 这里，你点击过后呢，然后在下方它就会弹出来，目前我们一个 UTXO 管理的就是$600等值的一个 BTC， 那么这里我们就要去进行一个拆分，对吧？OK， 那么这里我们往下就直接去进行一个拆分。首先点击管理 UTXO 这里OK， 我们先点击管理。然后可以看到就是显示这个界面，就是显示多个或者是单个UTXO 去进行一个拆分。拆分您的 UTXO 将允许你一次进行多个购买也就是我们把我们的一个 UTXO 直接去进行一个拆分。OK， 那么这里可以去直接在上面去进行一个选择，那么我们就直接去点击我们这里也就是$600等值的 BTC 这里，然后去点击下一个。现在显示的这里就是这里第二个这里就是代表我们可以去把我们的一个 UTXO 的一个数量去进行一个改变，我们就可以点击加号或者是减号。你要拆成多笔的话，你就比如说往上面加它会把我的一个 BTC然后去进行一个拆分。就比如说我这里有$600等值的 BTC， 那么它就会拆成3份去进行一个交易，也就是你有3笔 UTXO 的一个方式。那么第二个我们往下，这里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 gas 费也就是我们目前需要去输入的 gas 费，然后呢就去进行一个创建 UTXO 的一个过程。发送地址我们就直接用自己的一个地址，然后就不用去进行一个填入。OK， 那么我们这里就直接去点击创建
OK， 点击创建。那么这里会弹出来我的一个钱包啊，让我去进行一个签名确认。我们点击确认。那么这里显示的就是我已经进行一个打勾，也就是已经拆分好了我的一个 UTXO 啊，也就是我这个钱包。那么准备工作就已经是完成了。那么我还是重新就是给大家建一个钱包啊，然后给大家详细的演示一遍该怎样操作啊，因为这里我已经是建好的。就比如说这里我们的一个钱包然后你去点击加号这里，我们比如说添加第8个钱包，对吧 ？OK， 我们点开第8个，然后呢，你去复制你的一个 BCEP 开头的地址你去点击复制。复制好过后我们切换刚刚的这个地址，然后我们去转入资金到我们的一个刚刚创建好的钱包里面。OK， 那么这里的话我们就转入 0.005 个 BTC。那么我们去把 Gas 费调到最高，然后去点击确认。OK， 那么去进行一个确认。那么这里显示我的一个资金 BTC 已经转入到我刚刚才创建好的钱包里面因为这里的话就是考虑到一个分发的一个方式，有很多朋友呢也不知道怎样去怎样创建钱包，对吧？那么没有办法这里就给大家依次的去进行一个演示一遍。那么这里的话就显示我刚刚转入的 BTC 300美金等值的 BTC 已经是到账了。这里显示的一个 UTXO 就代表着300美金的 BTC。然后我们点击 UTXO 这里然后这里弹出来点击加号这里，然后把它去进行一个拆分，对吧？因为我们现在是一个 UTXO。OK， 那么这里点击加号你可以把它设置成现在是默认2笔我们把它加第3笔，因为我们本身就只有300美金等值的 BTC， 就没有必要你去拆分10多笔左右是没有必要的。因为你拆的太碎的话是没有太大用处的，你的本金本身就只有这么多，对吧？然后现在链上的一个 gas 费呢是比较高的因为现在因为都在去准备这个符文，所以说都在去分钱包导致链上的 gas 费一直在涨。OK， 那么我们这里就去分一下然后点击确认。那么这里会弹出来我的一个 Unistar 钱包让我去点击签名确认。那么我们把它分成3笔，每一笔 UTXO 差不多就是100美金等值的 BTC。OK， 那么这里点击确认过后就代表我的一个交易就是已经完成了，就是拆分完成。那么我们再点击一下显示已经打勾。如果你实在是不会去拆分这个 UTXO 的话，那么你就直接准备这个 Unistar 的钱包像这样，你去多准备一些钱包往里面直接去充值 BTC 就行了。其实这种方式呢，就相当于是多开的一种方法，那么也是非常简单的。或者是你用指纹浏览器对吧，去进行一个隔离，然后呢也是可以去批量的去创建钱包，然后每一个钱包呢去转入 BTC。那么虽然说也是一笔 UTXO， 但是同样也可以去操作，对吧？因为你每次交易，比如说我们交易第一个钱包的时候，那么它出现在链上卡顿或者是在上链的同时呢，那么你就没有办法去进行一个下一笔的一个交易。那么这个时候你马上就切换成第2个钱包，交易完成过后，然后切换成第3个钱包，依次的去进行一个打铭文 MNT 铸造的一个方式。那么这里完成过后，就比如说我去进行一个 MNT 铸造，对吧？那么我第1笔完成过后，那么我紧接着就可以去完成第2笔、第3笔。那么意思其实都是差不多的。OK， 那么我们接下来还是给大家演示一下，就是关于符文的一个铸造的一个方式。那么我们还是选择 Unistar 这个钱包，然后去进行一个测试因为我这里直接去连接的就是 Unistar 它的一个测试网络，因为测试网络现在已经是上线了符文怎样去进行一个交易，那么我们就可以去进行一个着手的一个准备，对吧？那么我们这里首先还是把我们的一个 Unistar 钱包然后把它去改成测试网。那么这里调成测试网过后，然后我们去连接我们的一个 Unistar 钱包，点击确认。连接好过后那么我们去点击 Unistar 这个市场，然后它这里弹出来就是第一个就是 BRC20， 第2个就是 ARC20， 还有就是符文。那么我们就直接去点击符文。然后点击符文过后我们去找到它目前的一些市场，因为它本身是测试网嘛，测试网的话，我们
只需要去进行一个熟练熟悉一下，到时候打符文的时候我们应该怎样操作，在上面是没有太多的一个交付必要的，只是为了去熟悉操作而已不要妄想着去给你发空投这种。OK， 那么我们就随便点击一个比如说我们点击这一个，我们点击进去，然后呢我们就直接去进行一个铸造。然后你打的时候，这里显示的一个就是我们的张数你要打多少，对吧？对应多少张，然后你需要去看你的一个金额是否足够。那么你要打多少张的时候，比如说你打10张，对吧？那么你就直接拉到10张，或者在这里添加到10张，然后呢你就去直接点击下一个。点击下一个，这里会弹出来，就是我目前总共要去进行一个 MNT 铸造10张等值的这个符文。然后选择接收的地址那么这里会弹出来默认的就是我自己的一个 Unistar 钱包的地址。弹出来过后，这里可以看到就是它目前的一个 gas 费，gas 值现在是47，对吧？我们就直接点击最高的这个，然后呢，你把你自己的一个 gas 费，它可以这里去进行一个调整。那么你尽量比如说现在54的一个 gas 费，你去调到70或者是75。77都可以，尽量就是比现在的一个 gas 费高出20%左右，那么才能去快速的进行一个打铭文交易的一个方式。不然的话，你去进行一个交易，你点击普通或者是点击最低的时候呢，你可能会卡在链上，因为到时候呢肯定非常的卷，可能到时候的 gas 费直接飙到150左右，对吧？那么你打一笔成本是非常高的，你打比如说150，那么我们这里就需要去填入到200。我这里只是举例子如果真的到200的话，我肯定选择不打，这么贵打个毛，对吧？那么这里我们显示200，然后呢往下就去提交并支付发票，那么我们点击一下，然后弹出来使用钱包支付但是我这里是测试网没有 BTC 的一个测试币。如果你是主网，对吧？到时候打符文的时候，那么这里就可以去点击确认，然后就等待付款结果，XO 或者是去进行一个钱包着手的一个准备当然很多朋友呢其实已经是分好钱包了，因为早期的视频呢都给大家讲过，要提前去准备好自己的一个 BTC 的一个钱包只是 UTXO 这里大家还不知道怎么去进行一个拆分这里的话就是相当于给大家完整的演示了一遍该怎样去拆分这个 UTXO。那么紧接着就是你去铭刻它的一个符文，多去拿这个 Unistar 这个钱包的一个测试网因为它这里的话已经是更新了符文的一个铭刻，所以说你多去进行一个熟悉一下，免得到时候去打的话然后又不知道怎么去操作，对吧？手足无措。OK， 还有一点就是给大家提到的，你去进行一个铭刻的时候，对吧？你千万要注意，就是你的一个 gas 费一定要比现在它的一个 gas 值要高出20%或者是30%，不然的话你很难去交易成功这是非常关键的一点不然你每打一笔你可能卡在链上卡你几个小时，对吧？然后你就呆坐在电脑面前也不知道怎么去切换钱包，因为到时候你再去切换钱包的时候，你每转一笔账就是几十 U 的一个 gas 费，说不定还不到账那么你想去点击加速的时候，每一笔加速都是几百 U 等值的 BTC那么就相当于直接废了，对吧？还有就是很多朋友呢可能觉得就是打符文这里因为全网关注嘛，会非常的卷很多工作室大幅呢也会去进行一个参与但是这个符文呢你去参与的话，首先它的一个成本肯定是没有你直接去参与二级市场要高出很多的。同样高风险代表着高收益，因为它本身呢就是一个 gas 费它的一个 gas 值比较高，你给的也是 gas 费矿工获利并不代表着就是项目方去进行一个获利。然后就是选择项目的问题一定要去找到合适的有共识的持币地址多的项目你去进行一个 MNT 铸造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别到时候你去打一些，因为很有可能会跟我们前几天去操作RGB 的一个铭文的一个方式一样，突然多出来，对吧？就像现在这种我们点击探险家这里突然多出来几十或者上百种这个符文你完全没有办法操作，对吧？你都不知道打哪一个，那么你默认第一个出来的排名第一个，然后它的一个符文辨识度特别高的
去点击查看一下，就是它目前的一些状态，然后还有包括推上有没有人去进行一个关注，或者是讲解到这个铭文或者是符文，然后呢你才去打，对吧？也不要打太多，也不要去进行一个梭哈因为本身我们操作链上就是零和博弈你要知道你这一笔资金呢，要么就归零，要么就是10倍、100倍，对吧？那么还有给大家说一下，就是关于 BRC20铭文因为本身都是同一个爹妈生的，对吧？那么很有可能 BRC20它的一个资金游资会去进行一个迁移到我们的一个符文上面，也就是 BRC20去进行一个削弱这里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如果你还持有 BRC20铭文的话，除了龙头，没有任何项目值得你去进行一个持有。OK， 那么这就是关于今天的一个分享就先到这里。好的，再见。